此前，中科院的武汉分院院长、武汉国家生物安全实验室主任袁志明先生接受专访时，已经做出了全面介绍，强调实验室拥有高标准的生物安全设施，建立了严格的管理体系，所有的科研人员必须经过系统的理论和实际操作培训，获得上岗资格并经过批准后，才能进入实验室。美国的少数政客散布各种谣言，甚至号称有大量的证据支撑其所谓的真相，这毫无道德底线。相关报道披露的内容使全世界再次看到美方所谓的证据和真相到底有多少的含金量。就连美国的权威专家都看不下去，认为从相关电报当中的内容得不出任何支持所谓新冠病毒来自实验室的说法。说到真相呢，我们倒是希望美方能够就德特里克堡基地等问题说明真相，给美国人民和国际社会一个交代。